天啊，繼續來看這件，這是仙草芋圓品牌的創辦人洪志康，港騙加盟金來還個人的貸款。最近佫用老爸的名義開公司騙貸款，有16個人受害，不法的所得超過1000萬，即賣已經互收押。Hello， 來警察。警察摕手機票都問起來，查甫人隨行甲面仔青順順。查甫人知影家己無得走，乖乖聽警察的指令。原來這是為涉案嫌犯涉嫌用加盟投資拐民眾入股。我們提供多元加盟方案，店面、攤車、技術轉移與委任加盟模式，讓創業者依自身需求選擇最合適的方式。真濟配料的仙草芋圓，就是涉案嫌犯的騙財工具。伊在2023年到2025年對外廣告芋圓低落的扛棒，透過網絡社群平台放送加盟投資廣告，拐投資人開736萬用個人貸款，叫伊刑法詐欺處罪起訴，想要告伊殺母生財未償，錢銀欠債未償。今年3月用爸爸名義成立新品牌，共加盟198萬，繼續拐民眾錢銀。今年目標持續拓展版圖，歡迎全球夥伴加入我們。警察調查出涉案嫌犯涉嫌先透過放送廣告向被害者，加盟內容講甲真好聽，互人簽無明確加盟契約，說咧ND理由內容，直到被害者發覺無對當嘛，找無人，上少16位被害者非法賺超過1000萬。已經有查扣他的現金約11萬餘元、人頭、金融卡以及車輛等多項贓證物。那目前黃姓犯嫌已經遭士林地院去裁定羈押。目前涉案嫌犯已經扣羈押，檢警繼續調查，敢有其他受害者。Hello， 我是林純佩。想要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或是體壇動態嗎？趕快按讚、訂閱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的 YouTube 頻道。